内容涵盖了很广，很广，对，什么对啊状况、什么的政策都有。什么口味啊？老师，这个是什么？我看一下哈，满汉大餐葱烧牛肉。就吃吧。啊，只能吃面。6点。牛肉可能要待会。老师你不吃肉，那你吃这个面那我啊？还是不吃牛肉。向阳哎，向阳。啊，它多边素啊。那跟你不太一样，差。所以老师那个面你拿走，按肉它留下来。但怎么吃还分离的累吧？对啊，你跟老师收个500啊，意思。不用了，老师吃。很忙的，不好意思。要不要来一下？啊，什么？土石流发生的时候应该怎么办？往两边跑。啊？所以玩大风。对啊。反正它土石流发生的时候要往两边跑，不可以往上游，也不可以往下游，要往它的垂直方向两边跑。好。然后赶快通知土石流警报，要通知水保局。好，答对了。报警就好了。答对喽。多少钱？小可回答我们。小可2000。对。对，然后会水保局，这很奇怪。我们业务重叠性真的十分的高。现在开始状况统一2000块啊。然后自来水公司是经济部，对。对，然后河川局是服务员是谁的？啊，吐回去了。吐回去了。是谁的？最名的吗？是你的。1500块，比你的还便宜。好像目前为止是我这一个最贵哦。对，你那个对啊，种自己也会照就好了。那为什么公务种树这么贵啊？啊？为什么公务种完树之后价值附加这么大？一定的。是神木吗？没有，就是依照它的那个地产，成比例的，都是成比例的。好用心设计哦。因为我是用 Excel 做的啊，Excel 它自己就会跳啊。老师你要找我500块。没有听到。状况卡，谢谢。状况来了。雨量超过警戒值，发布土石流红色警戒。身为里长的你怎么办？你是里长。哦，红色。里长哦，你是里长哦。红色警戒。撤村啊。要撤村啊。红色警戒是撤村嘛？跟上级报告撤村啊。你干嘛帮他回答啦？因为我当过里长。没有啦。跟上级报告撤村啊。跟上级报告撤村啊。对，跟刚刚那不一样，是你还有责任。对，你有责任。对你还有责任。所以你要跟他分对。还是你先准备慰问金？干嘛跟他分？哎，那是紧急预备金，好吧？先准备。所以，他刚刚没有。对啊。要，还没走。哇，是不是又到他了没有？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好险！好险你修路啊！我零点修路，好不好？为什么大家都在大家修路，不要去神游乐区啊？我零点缴税啊，对不对？洗完到最后。还有人敢去神游乐区？给我比哦。不要山坡地水土保持不佳，弄无对策将被罚5000元。为什么你们都是直接讲出对啊？山坡地水土保持不佳，你要有什么方法可以改善水土保持不佳？所以我对，应该是写改善。你要写清楚，这个要写清楚，小朋友根本不懂。你的水土保持不佳。我不能说若无对策。你要怎么？请说出对策。请说出对策。你是小朋友，你只要讲简单的就好，不用想，对啊，太复杂。对。是小朋友，现在是小朋友。3个字。你们该在做的事情。多种树。多种树，对啦。对啊，就这样啊。我想说，盖水坝就不行了啊，水就不行。我们要用生态，我们要用生态工法把那个山坡。就没有钱。好吧，小朋友应该。就没有钱了。2000块啦，状况卡都2000块。对嘛。老师多一点而已。老师要加一起拿。换我们了。老师3000起跳，对不对？真恐怖了。多少？8。国的有8万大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又到我们家哦。200块。给钱。你们现在去澳大都要付门票钱。哎呀，是会计家要付钱。好，给我走了。我澳大的土地费还没赚回来。这都没人。